是蓝，你看我一把灯一关，你看是蓝眼睛，上发蓝，看见没？它这个品种是比较稀有的，嗯、所以就贵了，物以稀为贵嘛。长得特别，就是很规则。基本上买这种鱼的人还是比较少，一年可能就是能卖出去个一两条，差不多。蟑螂，这专门饲养的蟑螂，杜比亚蟑螂。是您自己养的是吧？不是，是从外地发回来的。吃蟑螂对鲈鱼它那个发色好，对鲈鱼那个，因为它蟑螂里面身体里面有很多那种金属色，吃了以后鲈鱼它那个身上那些鳞片呀，就是很亮。一次给鲈鱼喂上三四个，这是正常。那是大麦虫，这个地方有。大麦虫也鲈鱼也吃。在鱼的尾巴这一块，然后它有个芯片。